根据有关国际工会组织报告， 美国存在系统性侵犯劳工权利问题， 在主要发达国家中表现也是最差的。 在强迫劳动方面， 美国更是一部典型的反面教材。 大家都知道， 强迫劳动是奴隶制产物， 美国有数百年贩卖、虐待和歧视黑奴的历史。 据统计， 美国奴隶主从黑奴身上压榨的劳动价值以现价计算高达14万亿美元。我们对美国侵犯劳工权利，尤其是严重的强迫劳动现象深表关切，敦促美国政府采取有效措施，保障本国工人的合法权益，切实履行已批准的国际劳工公约。